快快我这是没有。玩这都一次没成功。好啊。啊，看到我发了，我发，看我们都发。咱所有人都啊，咱的一些这个所有人发，这个肯定比是吧？这什么比？然后这个里边有个小的，然后。这多起码得送的3个人，知道？咱往上面拍的，我得把那个切下。10分钟不止了吧？为什么？你今天咱们有人家大好事。你是小别人，他可是很敏感。把那个我再做下去，差不多。俺半个小时，一个半个小时。
好，那我再拍个整体，再往外面站一个。好，我站，哎呦，把它挺好了。